进行这个冥想的时候，背部朝下，平躺在一个比较硬的平面上，比如地上或床上。要确保你感到暖和，手边放一个毯子，一会儿你可能会用到。做这个冥想会让你感到非常非常放松，可能导致体温下降。确保你现在的姿势是绝对舒适的。如果你想要调整，现在可以最后动一动，调整好。接下来的几分钟，保持绝对静止。保持身体对称，手掌朝上，放置在身体两边。可以枕一个枕头，但不要太高，保证下巴和地面平行。闭上眼睛，将注意力集中在你的身体上，关注吸气、呼气，让身体中的所有的紧绷的压力都离开你，感觉你的身体变得沉重起来，脚趾放松，脚踝放松，小腿放松，膝盖、大腿、臀部、手指、脖子、头、头顶，通通放松。感觉你的整个身体都沉入了地面。接下来的几分钟，我将引导你的注意力来到不同的身体部位。与此同时，你在脑海里要重复默念 Allahu Apa。 假如我说到你的指尖，请将意识集中在指尖，同时在脑海里默默地重复念 Allahu Apa, Allahu Apa。 Allahu Apa 是念诵至大圣名的一种形式，意思是荣耀的上帝。所以当我引领你的意识来到各个身体部位，就是把至大圣名的力量注入到每个部位。注意力来到右手大拇指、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、小指、手掌、手背、手腕正面、手腕背面、小臂内侧、小臂外侧、肩膀、右侧腰、臀部、大腿正面、大腿背面、膝盖前面、膝盖后面、
胫骨，小腿肚，脚踝，脚后跟，脚底，脚面，右脚大拇指，右脚食指，中指，无名指，小指。将意识带到左手，同时注意力每到一处都要在心里默念阿拉胡阿帕。左手大拇指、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、小指、手掌、手背、手腕正面、手腕背面、小臂内侧、小臂外侧、肩膀、左侧腰、臀部、大腿正面、大腿背面、膝盖前面、膝盖后面、胫骨、小腿肚、脚踝、脚后跟、脚底、脚的正面、左边的大脚拇指、左脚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、小指。在接下来的身体部位也要重复念阿拉胡阿帕。注意力来到头顶、额头、右眼球、左眼球、两个眉毛的中间、右太阳穴、左太阳穴、右耳、左耳、鼻梁、鼻尖儿、右鼻孔、左鼻孔、上嘴唇、下嘴唇、舌头、下巴、脖子正面、右侧肋骨、左侧肋骨、胸腔的正中间、上腹部、肚脐、下腹部、盆骨。现在来到身体的背面、右臀、左臀、后背的下段、后背的中段、后背的上段。意识来到身体的右侧、身体右侧。现在
意识来到身体左侧，身体的左侧，正面。现在意识集中在身体的正面、背面，意识来到身体背面。现在注意力放在整个身体上，整个身体上，感觉到整个身体都随着这个声音而活力焕发。阿拉呼阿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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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拉呼阿帕。感觉你的身体发出白色的光，闪耀、温暖、光明。你的整个身体被这白色的光所包围，你就躺在这神圣的祈祷中。阿拉呼阿帕。在这光明中，在对圣名的默念中，你想放松多久，就可以躺多久。等你准备好的时候，再慢慢地睁开眼睛。